露营，这里是一个露营的营地。这个帐篷还提供了一个带桌椅的休闲区，白天可以坐在这聊聊天，听听歌。没人吧？没人。哦，这样子的。对。哦，挺好的啊。嗯、那应该可以睡几个人？睡四个人。勉强能睡四个人啊。对对对，除了帐篷，山上也有一些房间，这个房间的设施也是比较简单，但是看起来很干净。哇，这边还有一个天然的冰箱，人们用来冰镇西瓜、桃子。这个大大的是什么？什么？哇，这是啥呀？天哪，这个瓜有我脸这么大。哇，这个水超级冰。晚上的风好凉快呀。时光匆匆流逝，我只在乎你。人们坐在草地上，边吃东西边听音乐，很多人在草坪上烧烤。哇，这边还有个烤全羊。哇，色泽金黄，我已经闻到扑面而来的焦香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你们哪个年纪最长？对对对对，长者啊，要长者先动刀。把红木拉起来，祝大家福如当头。哦，夏天真美好呀。